群亡命之徒在跨江大桥上拦住了一辆运钞车。押运车内的2名押运员爬出车后，马上展开反击。可惜小押运员不幸被打伤，他们只能再次躲进押运车内。但歹徒们的进攻远没有结束。几天前，德克萨斯州境内老押运员麦克从睡梦中清醒，大早上就来喝一口高浓度伏特加。随后，他来参加忏悔者集会，分享和聆听不同人的悲剧人生。集会结束后，恰好门口响起了汽车鸣笛声，麦克连忙赶到门外，正是押运员威尔，他也是麦克的儿子。麦克接过驾驶位，准备开始今天的工作。途中，威尔聊起妻子怀孕一事，但麦克神情没有很高兴。威尔知道他还在为母亲的离世而难过。很快，两人就赶到目的地，将箱子搬到后车厢里。而就在工作途中，因儿子的疏忽，差点摔到箱子。麦克跟儿子强调，因为保密协议，他们都不知道箱子里是什么。但如果把箱子弄破，那就必须买下它，这绝对不是他们能承担起的责任。威尔明白事情严重性，也马上保证不会有下次。就在麦克要上车时，突然注意到不远处停着一辆黑车。麦克没过多在意，上车后立刻开始押送行程。回到公司后，威尔想邀请爸爸过来吃晚餐。麦克知道儿子是想让自己脱离悲伤的环境，他原本想拒绝，可看着威尔那诚恳的眼神，最终还是心软答应下来。另一边，一群不法之徒正在组装武器，领头者就是龙哥。他计划着干票大的，于是便召集了众多人手。与此同时，麦克来到威尔的家里做客。儿媳肚子月份很大了，所以几人的话题基本围绕在即将要出世的小婴儿身上。威尔更是对未来生活充满了憧憬。这时，妻子聊起威尔的工作来，毕竟丈夫才刚干1个月，她有些担心威尔会遇上突发危险。麦克和威尔跟他保证不会有什么大问题。殊不知，一场巨大危机马上就要降临到父子身上。第2天，麦克照例参加完聚会，紧接着威尔准时过来接他上班。一切似乎普通的不能再普通了。很快，两人就来到银行金库。负责人又在找事挑刺。 Listen, Brody, I hate to break it to you, but you're not a cop anymore. You're a mailman with a gun. 不过麦克应付起他来得心应手，几句话堵得负责人哑口无言。随后，他跟儿子将今天要运送的东西搬运到押运车上，接着开始今天的工作。但他们不知道的是，今天注定不同寻常。没过多久，麦克就从后视镜里发现异常，有辆黑车正紧紧跟在他们身后。对方似乎想别停他们，却恰好被对向车阻止了。麦克立马提高警惕。紧接着，黑车企图再次强行逼停，并开始不停撞击运钞车。可惜麦克经验老道，没有如他们所愿停下，或者直接翻车。然后他还让儿子无线电请求支援，结果却没有任何回应。眼看黑车行驶越来越嚣张，麦克只能尽量维持车辆平衡。不过多年老司机还是厉害，麦克抓住时机，一个小漂移绕到黑车身后，并趁机驶向小道。不过黑车还是紧跟不舍。可是麦克没发现，他正被黑车逼着驶向一座跨江大桥。麦克最终还是上套了，将押运车开到跨江大桥上。果不其然，对向早就有车辆守株待兔，一见押运车前来，立刻将车子横停在大桥上。麦克只能在中途狠踩刹车。这时，几个一看就不怀好意的人从黑车上走下来。麦克见状，急忙倒车后退。眼看那3人步步紧逼，可还没等麦克驾车退出大桥，一直跟着他们的黑车也开进大桥，将退路堵上。下来的人正是龙哥。这下可真是前有狼后有虎，进退两难了。歹徒们马上对着押运车一通射击，并且慢慢靠近过来，裤头还直接送给麦克一发 RPG。虽然押运车后驶，但也被巨大爆炸整翻了。所幸里面2人没什么大碍。麦克掀开左门，率先爬出去。歹徒们看2人是全副武装，便再次发起进攻。父子俩急忙躲到车后面。麦克安慰第一次遇见大事的儿子，让他放松呼吸，相信自己可以做到了。又告诉他战术，双方都打3枪，并紧密分组。威尔打低处，麦克则负责打高处。随着麦克一声令下，2人同时持枪反击。嚣张的黄毛正中威尔一枪，2人重新躲避起来后，威尔还想复习邀功，可是下一秒，威尔就被子弹击中身体。愤怒的父亲立刻回击，并精准击杀2人。可形势对父子俩还是很不利，麦克只好扛着儿子再次返回到押运车内，并从内部锁死车辆。最后他急忙检查儿子伤口，好在没有打到要害。
麦克想给儿子止血，但车里药物刚好没有了，他只能找根带子扎在威尔大腿根处，而外边的黄毛因为防弹衣保护，所以还能站起来。龙哥得知死掉2名成员后，嘴里发出咒骂声，他准备改变策略。龙哥先是踹了车门一脚，警告里面的人自己走出来，他居然还叫出了麦克的名字，显然对这场劫车计划已久。麦克自然也想到了这一点，他主动跟龙哥搭话，还问对方叫什么名字。Listen, don't waste time. Come out now. 龙哥劝说麦克，押运车里的钱又不是麦克的，他没必要为了3000工资这么拼命，更何况还要搭上儿子一条命。如果2人愿意主动出来，他保证会送2人去医院。但麦克没有被花言巧语哄骗，他知道只要出去就肯定会被灭口。要是龙哥他们能砍开押运车，哪会好声好气跟他谈判，还留下2个对他们不利且活着的证人。龙哥见麦克这么不给面子，就准备给他点颜色瞧瞧。车内的父子俩那边，威尔问父亲，龙哥说他一直跟踪2人，也就是说他看到了2人的账本。麦克想起了什么，连忙去翻车里的箱子，果然在其中发现了大量黄金。麦克拿起一枚金币，上面有个很独特的标志，麦克马上认出这是卡特尔的。外面那些人的目标就是这些金子。突然麦克闻到车内气味有些不对劲，原来是歹徒开始往汽车周围丢催泪瓦斯，气体顺着缝隙进入汽车里面。父子俩被熏得受不了了，麦克急忙拿出箱子里的泡沫，试图去堵所有通风口，但烟雾还是源源不断涌进来，手里还没有那么多泡沫，麦克便立刻脱下衣服去堵。好在父子俩受过专业训练，因此没有被熏倒。外面的歹徒听见麦克嘲讽他们实力不行，马上意识到父子俩堵住了缝隙。黄毛气急败坏，跑到车门处大骂，并威胁父子2人。其他人也都有些生气。Oh, by the way, I found the gold. Son of a bitch. 龙哥一听，马上警告他们，要是敢碰盒子里的那枚金币，自己绝对会让父子俩吃不了兜着走。见麦克软硬都不吃，龙哥就让小弟拿钻头来。就在光头哼着小曲组装时，暴躁的黄毛一把拽下耳机，让光头尽快组装好钻头。然而黄毛的表现也让秃头感到不满，他跟龙哥抱怨，照这样下去，一会儿黄毛就该攻击他们了。但龙哥并不相信这番话，还说要是不满可以尽早离开。最后龙哥走到黄毛面前，让他能不能冷静一点，否则对接下来的行动很不利。黄毛表面上答应，但心里怎么想的就不得而知了。与此同时，父子俩的情况也不容乐观。为了防止威尔伤口感染，要将溃烂的地方清理掉，麦克需要找到一些酒精，而麦克随身携带的杯子里装的正是高浓度伏特加。威尔这才知道老爸又喝上酒了。麦克也承认自己其实从来都没戒酒，当年妻子还在世时，一家3口准备出去游玩，此时麦克还是一名警察。忽然有辆汽车疯了一样的超车，见丈夫想管，妻子便劝他，既然已经下班了，就不要管那么多。但麦克还是暗响警惕，说要跟那个车主聊一聊，顺利让前车停在路边。他让妻儿留在车内，然后跟前车司机索要证件，因为他身上带着真理，男人只好老实上交证件。麦克查看后警告对方，要是再敢这样超速的话，自己就将他逮进监狱里。最后麦克才回到车内，妻子明显不高兴了，麦克只好承诺不再管闲事。结果下一秒就有一辆大车撞向他们，等救护人员赶到时，妻子已经失去生命迹象，父子俩被送上救护车。如今威尔也跟麦克说实话，自己当初非常怨恨父亲，甚至在想死的为什么不能是麦克。他和妈妈早就告诉麦克不要停下车来，可麦克就是非要去管。但随着威尔逐渐长大，亲眼看见父亲痛苦悔恨很多年，他的想法也有些改变。 You didn't drive the truck into Mom, and you need to stop punishing yourself. 妈妈一定也不希望看见麦克这么痛苦，突如其来的灾难反而让这对父子有机会打开心扉，好好聊一聊。另一边，钻头已经开始工作，麦克急着拿到那瓶酒精，便想找个能穿过门栓的东西。而威尔注意到上边的钩子，连忙指给父亲看。麦克将东西取下来后，将钩子跟铁杆组合在一起，一番努力成功拿到水杯。他立刻给儿子灌几口，紧接着将酒精倒在腿部的伤口上。此时钻头工作的声音越来越大，威尔感觉他们不是闹着玩的，这些门看起来快要爆开了。如今威尔的手枪掉到了大桥上，手里只剩一个灭虫器了。眼看外面那些人马上就要得逞，他们要赶紧想出应对办法。麦克手里还有一些高浓度酒精跟一个打火机。威尔明白父亲想做燃烧弹，但在这种狭小空间里放置，最先死的可能就是父子俩。麦克似乎胸有成竹，他重新穿上防弹衣，然后扶起儿子。车厢马上就要被钻破了，而麦克打开通风口，
接着威尔大喊让他们赶紧停手，又说自己受不了了，还要主动出去。趁龙哥他们被转移注意力，麦克悄悄钻出车厢。此时黄毛有点怀疑威尔在演戏，但龙哥觉得可以试着相信一下。他给父子俩3秒时间主动出来，结果还不见人出来，就让小弟去拿 C4 来。烫头设备跟光头一起燃烧起来，接着麦克用太色枪电倒黄毛，他再想进攻时却反被秃头一枪击中胸部，麦克赶紧从通风口撤回到车厢内。秃头靠在车厢上，他还想用怀柔政策劝威尔不要犯傻，千万不要错过真正能活下去的机会。威尔问起那父亲呢，秃头却说麦克太过作死，自己这些人不会放过他的。见威尔不上当，秃头直接气得爆了粗口，还放下狠话，他们会用另一种方法进去，到时候后悔就晚了。这时黄毛也清醒过来，他怒火攻心，对着车厢疯狂射击，父子俩赶紧躲开。秃头立刻上前制止他发疯，但黄毛也对着他发脾气，还想大打出手。就在这时，龙哥将手枪抵在黄毛脑门上，想要钱就赶紧松开手。黄毛只好收了手，但也威胁龙哥最好尽快想出办法。光头的预测没错，黄毛就是那个定时炸弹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就会炸一下，并且还敌我不分。还好他毫无章法，车厢里面的父子俩没有受伤。龙哥这帮人这下没了钻头，一时半会儿拿他们没办法。这时外面的龙哥发话了，问他们还活着吗？麦克也忍无可忍，问这帮人到底要干什么。 If I had guys like you on my side, this job would have been over hours ago. 现在双方进入僵持状态，眼看外面温度渐升，车厢里面的氧气越来越少，并且威尔感到内部温度越来越高，父子俩状态都不是很好，一瓶水都只能省着喝。而外面几人还在商量对策，黄毛想把运钞车撞下去，但秃头马上提出异议，这样金子也就跟着下去了。黄毛和秃头之间的意见越来越大，秃头甚至扬言这是最后一次跟黄毛合作。而车厢里面，父子俩面对面坐着谈心。威尔告诉父亲，要是他们真的顺利离开，麦克必须坚持下去，因为他很快就能当爷爷了。虽然过去6年麦克一直在撒谎，但威尔希望今后麦克能够真正走出痛苦。与此同时，外面的3人再次爆发争吵，黄毛扬言无论使出什么手段都要拿到那块金牌，为此态度越来越激进，也变得更加难以沟通。就在无线电响起的那一刻，这下黄毛想怎么干就怎么干了，再没有多余的人来碍手碍脚。他终于如愿启动汽车，朝着押运车撞过去，加足马力推着车子前行。父子俩也发现对方想将他们推下水，突然黄毛将车往后退，并且好像在找什么东西，他居然掏出了 RPG。麦克赶紧将通风口打开，水瞬间往里面灌入。但糟糕的是，威尔的脚被铁笼压住了。麦克拼命去抬铁笼，此时江水在不断涌进车内，他周围的水位也越来越高。威尔想让父亲先走，但麦克失去了妻子，不能再失去儿子。在他的不懈努力加水浮力的作用下，终于成功弄出威尔的脚。眼看汽车灌满水后开始沉没，麦克拼命将儿子送出去，最终2个人全部脱困。麦克带着威尔艰难向岸边游去，好不容易爬上岸边，但下一秒黄毛就一脚踹飞麦克，随后2人近身肉搏起来。麦克压着黄毛连锤好几拳后，结果被他拼命挣脱开，接着又拿起了手枪。危急关头，大桥上的龙哥一枪击毙了黄毛，但他却没有对父子俩出手。没一会儿，龙哥追上父子俩，麦克质问他还想干什么。Not a killer, not in my nature. I'm done. 原来龙哥早就受够打打杀杀的生活了，现在任务目标货物也已经沉没水底，再继续下去也没意思了。他希望待会儿警方来到现场调查时，父子俩能不说出他参与了这场押运车劫持案。麦克想了想，又问了下威尔的意见，最后父子俩用沉默表示了同意。龙哥见目的达成了，便迎着夕阳慢慢退场。很快就有一辆车来将他接走，而麦克带着儿子走去另一个方向。被屏蔽信号很久的警车终于赶到了现场，父子俩顺利获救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本片情节比较简单，就是一对运钞员父子在押送时遇到歹徒袭击，随后被迫走上大桥，结果境遇更加危险。押钞车被前后夹击，父子俩不得已只能想办法求生的故事。剧情上几乎没什么反转和波折，不过史泰龙饰演的角色有点猜不透他的动机是什么。
如果是为了那些金子和金牌，但有好几次能杀死父子俩的机会，他都选择不出手，并好似在拖延时间。最后更是放过了杀掉自己兄弟的父子俩。这样看起来，或许他的目的没有那么简单，并且本片主角更偏向于那位父亲，对他形象塑造也更加深刻立体，有妻子惨死的回忆和实现自我救赎的过程。史泰龙的角色就有些扁平化，在电影里着色也并不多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你们的点赞、评论和关注是对我们最好的鼓励，咱们下期再见。